注意看这个男人，他已经被锁在车里七天了。从他脸上的表情看来，极为痛苦。但最可怕的就是没有水喝，他没办法，只能喝自己的小便。他为什么会被锁在车里？因为他是个偷车贼，而把他锁在车里的正是这辆车的主人。就在七天前，偷车贼盯上了路旁的小车，他是个惯犯，用棒球把汽车的锁打开后，一上车就把车里翻了个遍，最后只找到了一副墨镜。他很愤怒，这辆车里居然没有值钱的东西。随后他为了解气，决定在车上撒野，表示自己来过此地。就在他准备下车逃跑的时候，车门居然打不开了，偷车贼一开始还挺冷静，他到后座用脚踢门，然后用铁棒使劲撬，但门还是打不开。偷车贼开始着急了，用尽了所有办法，门仍然一动不动。最后他只能拔出枪，对准窗户玻璃就是射了一发。 可窗户是防弹的，子弹反弹到了他腿上。偷车贼开始慌了，他心想：职业生涯不会就这样结束吧？第二天，偷车贼一觉醒来，车里的电话突然响了，另一端给自己打电话的是这辆车的车主，他告诉偷车贼，因为他的车10年内被人偷了28次，为了惩治你们这些偷车贼，整辆车用防弹玻璃加固，甚至油箱也装有引爆按钮，这可怎么办？偷车贼恼羞成怒，车主听到他的态度没有一丝悔意，立刻就挂断了电话。随后车内的空调被车主拉到最低，冷气瞬间充斥整辆车。偷车贼当场被冻得怀疑人生。就在他快要冻死的时候，车里的空调关了，而后电话又响了。车主说这只是开始，我现在要你的真实信息，必须老实交代，不然我再开空调，折磨到你认真说为止。偷车贼这次开始服软了，因为他没办法。车主说后备箱有水可以自己拿。偷车贼听到
车主说你想太多了，如果偷车贼把车退了回去，就不叫偷车贼了。空调再次开启，接下来等着偷车贼的绝对是心理生理的极限挑战。 这个男人被锁在车里，已经过了好几天，他可到了极点，没有办法，只能接自己的小便。灯鼻子上演的喝了下去，但是在这个时候，突然一个年轻的偷车贼也盯上了这辆车。当他以为自己要被救时，车外的偷车贼被路人发现了，拉过去就是一顿天降正义。由于警察的到来，他得救了。车里的偷车贼看到后，心想，如果自己被人发现了，估计也是这个下场。但对于现在的他来说，被锁车上的生活也好不到哪去。接下来的几天里，车主为了不让他死得那么轻松，都会在后备箱给他送吃的。 这天，车门被偷车贼给凿出一个洞。他靠这个小洞向外求助。不幸的是，外面没有人听到车主的电话也响了。他说：“我现在不仅在查你的犯罪记录，甚至得到了关于你妻子和孩子的信息。”偷车贼听到这个，更加着急了。他告诉车主：“你对我怎样都行，就是不要碰我的妻儿。”但是车主并没有理他，直接挂断了电话。偷车贼疯狂而绝望的思考着对策。他看向了点火键，伸手一按。 结果真的发动了汽车，他心生一计，看了看车后没人，倒车当一挂，一脚油门撞向了电线杆，车窗玻璃终于碎了。偷车贼狼狈地逃了出来，他第一件事就是跑进便利店，拿起水和汉堡吃了起来。这时他完全没有意识到有警察朝他走来，警察拍了拍了他的肩膀，然后偷车贼醒了，原来只是一场梦。这个梦真的让他深感绝望，他记得他有枪，于是他把枪放在下巴上，正准备含恨归西时，电话又响了。 这是我见过最惨的偷车贼。偷车不成，还被锁车里七天。而车主对偷车贼也是痛恨至极。在最后一天，偷车贼正要饮弹归西时，车主的电话打了过来。只是这次的声音，不知道为什么越听越近。车窗外闪过一人，这就是折磨偷车贼十天的车主。他现在就在现场，他这次来就是准备亲手把偷车贼送走。一上车就被车内的尿臭味给熏到了，可他还是忍臭劲到了车里。但车主低估了偷车贼的求生欲，这时偷车贼突然向车主开了一枪，然后匆忙的从车里爬了出来。但他没想到，刚才那一枪 并没有直接打中车主，车主追上去，一个猪突猛进把偷车贼撞倒，却一阵动静把警察吸引了过来。车主逼急了，把枪放在偷车贼的头上，场面一片僵持。现场被警察包围，街坊邻居和记者也来到现场。于是车主开始坦白，已经十年了，这条街上每天都有偷车贼，而我的车就被偷了28次，因为你们警察真就什么也不管。既然你不管，那我只能用自己的方式，让这些偷车贼们长长记性。警察上前劝说，可周遭的群众也大喊，让车主放了偷车贼。而车主此时不明白， 为什么要对这个偷车贼如此宽容？车主绝望地看向警察，然后把偷车贼放走了。车主趁警察不注意，突然钻进了车里。他露出了诡异的笑容，随后他把手机放到了车顶上。警察疑惑地上前查看情况，但是手机上显示倒计时，那是控制汽车油箱的系统。这时警察也察觉到了异样，突然， 车毁人亡，警察也没想到一次偷车案能够演变成如此下场。偷车贼被抓后，他在警车里看着外面的情况，心想：如果警察晚来一步，可能自己早已命丧车里了。